挂个鸭子！喂，朋友！喂，3點幾咧？你媽！我今天就把你发到网上去。你什么时候换新手机啦？我这台是在转转入的 iPhone 15 Pro Max， 只要4000多，比新机足足省了1000多。关键是转转的二手商品都有专属验机报告，还有高清大图，感觉特别靠谱，还支持7天无理由和1年保修。现在点击评论区来练，还能领最高1000元优惠券。啊